随着立陶宛侵害中国核心利益的恶果持续展现，吃痛了的立陶宛，其国内政治愈加呈现出一种分裂态势。据中国青年网1月6日消息，立陶宛总统瑙塞达日前在社交媒体上表态称，他一贯支持和台北扩大经济联系，并进行非外交层面的往来。瑙塞达的这番表态中第一次使用台北这一词汇，同时强调了同台湾地区间的接触应建立在非外交层级。继1月4日声称台北代表处是更为正确的名称后，瑙塞达在1月6日继续做出更正行为，这彰显着其似乎在寻求一种体面的方式对过往的某些行为进行纠偏。1月4日以来，瑙塞达接连对立政府进行指责，并似乎在同立政府撇清关系。瑙塞达表示，现政府的相关行为并未同他有效协调，而立陶宛政府采取恶化对华关系的动作已进行得比较轻率，应当同欧盟进行更多沟通。这些言论鲜明显示着瑙塞达的认错倾向，这一倾向无疑值得肯定。中方欢迎立陶宛方面改弦更张，并能够真正以切实行动弥合立陶宛方面僭越作为造成的中立关系裂痕。而在是否就僭越行径上向华认错，立陶宛政治目前呈现出一种分裂态势。多位反对派领袖指责立陶宛现政府在对华关系上是在玩火，立陶宛前总统则以不自量力来评价现政府在侵害中国核心利益上的做法。加之立陶宛工商界代表的反对，立陶宛汹涌的民情，诸多国际企业表态退出立陶宛市场等系列原因，立陶宛总统似乎终于认识到相关无理行径将招致怎样的恶果。但立陶宛政府的其他政客显然并非同样清醒。立陶宛总理1月5日表示，对于总统瑙塞达的言论他深感失望。立陶宛议长则指责称，瑙塞达现在才表态反对，不知道之前干什么去了。而在瑙塞达发表悔改言论的次日，立陶宛总理发言人向媒体披露称，立方基于国家安全理由悍然撕毁已达成的协议，拒绝一家中资企业参与立陶宛国内基建，刚认错就翻脸，立方行径令人玩味。据了解，这家中资企业本已取得项目资格，却被立陶宛政府禁止同立陶宛国有铁路公司合作。立陶宛总理主持的县政府似乎是在以这种方式表达拒绝同立陶宛总统一道悔改的立场，而造成立陶宛政治这种分裂式局面的原因与立陶宛的选举制度密不可分。立陶宛总统由民选选出，而各部部长则由总理提名，由总统确认，国内日常事务由总理主持。立陶宛总统与总理之间的不和似乎由来已久，两人在去年11月即因新冠疫情有关事项是否通过而发生矛盾，并被曝已有2个月左右时间不共同参加会议。而此前即使让立陶宛国有铁路公司遭受数亿欧元损失，也要追随美国制裁决议的立陶宛县政府，其拒绝悔改的行径背后似乎仍有着美国的身影。立陶宛外交部长、国防部长先后访美过程中都因其恶劣的对华侵害情境而反被美国冠以多重赞誉，但既然上了贼船，想要下来恐怕没那么容易。立陶宛政界正在为其此前立令智昏的轻率行径持续承担恶果。